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欢迎收看《侃侃养生》。中医认为肺主呼吸，一旦肺出现问题，就可能会有咳嗽、气喘等症状，真的是让人很难受。所以平时应该好好养肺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方法，这个方法很简单，大家先找到云门穴，就在我们锁骨下窝凹陷处。云门穴属手太阴肺经，找到之后，用右手拍打左侧的云门穴，拍打一会儿，再换左手拍打右侧云门穴，这样轮流拍打5分钟。这样拍打云门穴可以震动肺部，疏通肺经，增强肺功能。每天坚持做，可以清理肺部毒素，帮助养护肺部健康，远离咳嗽、气喘的烦恼。那平时养肺呢，还可以多吃清肺润肺食物，比如雪梨、百合等，或者用金银花泡水喝。金银花大家呢都很熟悉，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肺不好的没事用金银花泡水喝，可以清理肺部毒素，减轻肺部负担，对肺部健康很有帮助。早上啊，刚来上班就看见小王和小李在那儿你一句我一句的，我呢就好奇上前问了一句，原来是因为豆浆和牛奶。一个说早上喝豆浆更有营养，那一个说呢喝牛奶更有营养。我就说别因为这点小事吵吵了，让木子呢带你们了解一下。豆浆和牛奶呢都含有优质的蛋白质、脂肪和多种维生素，但是对于青少年来说更适合喝牛奶，因为牛奶中呢含有的蛋白质和钙比较多，所以更适合正在长身体的青少年。那豆浆呢，对于那些想要控制饱和脂肪酸的中老年人，还有更年期的女性，喝豆浆呢会更好一些。所以这个还是要因个人口味习惯的。最好的办法就是都喝一点吧。不过呢，肠胃功能不好的人建议还是少喝豆浆。这个俗话说得好好男一身毛。从我们女性的角度看呢，是不是觉得男人体毛旺盛就感觉特别有魅力呢？而从男人的角度呢，有些人就会觉得很难看。其实男人身上有2处毛发越浓密，可能呢体现你肾脏越好。那是哪2个地方呢？第一个就是腿毛了。那腿毛旺盛和肾脏和遗传它都有关系的。一般如果你腿毛多，说明呢雄激素分泌的多，肾气也是比较充足的，那肾功能还不错。还有一个就是腋毛。很多人觉得腋毛多了会有一股味道，尤其呢到了夏天，那味道真是其实呢，腋毛多也是肾气充足的一种表现。若你也是的话，那就恭喜你了。所以以后呢，不要再乱刮掉了。那你跑步是一项非常锻炼身体的运动，对身体也有很多好处。但是跑步后有3个行为对健康十分不利，会让人减瘦。快看看你占了几个。跑完步后马上喝凉水。很多人运动完之后，因为出了很多汗，这时身体是极度缺水的，所以很多人为了解渴会喝大量的凉水，这样很容易刺激肠胃，引起腹胀、腹泻、胃痉挛等症状，对健康十分不利。所以大家尽量不要这样做。跑完步后立即停止。很多人跑完步后会马上蹲下来，或者用手支撑膝盖半蹲。如果这样立刻停止，很容易导致心脏供血量下降，不利于血压的稳定。所以大家跑完步之后，应该先做一些缓和的运动，这样慢慢的让气息变平稳，使身体放松下来。跑完步后立即洗澡。我们跑完步后，身体表面的毛孔会舒张，血液流动也会比较快。如果立即洗澡，会刺激毛孔收缩，使血液流速变慢，对身体健康也是不利的。所以建议大家跑完步后，等汗消了，然后再洗澡。大家为了身体的健康，上面这3件事就尽量避开吧，这样才能够达到强身健体的效果哦。当身上长一点肉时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，我又胖了，不行，我得减肥了。其实呢，不管男女都有一个正常的体重，那男性体重多少才算正常呢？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标准体重的算法有2种，第一种是用自己体重的千克数除以身高米的平方，如果在18.5到24之间，说明体重是标准的，是不用减肥的。如果上下波动10%也算正常。
还有一种计算方式是用自己的身高厘米减掉105，得出来的就是正常体重了，是以千克为单位的。比如男性身高1.75米，那么标准体重就是175减去105，也就是70千克，140斤，也可以上下浮动10%左右。那大家可以用上面的这2种方法计算一下，看看自己的体重是不是在正常的范围内。如果在正常范围内，那你根本不需要减肥。但如果体重超标，对肠胃、肝脏、肾脏健康都是不利的。所以男性朋友平时呢，最好管住嘴，迈开腿，多进行运动，注意饮食规律，适当的释放压力，坚持下去，让体重慢慢达标，身体也会更健康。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侃侃养生。肝脏对我们来说很重要，有很好的解毒和排毒的功效。但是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不好的生活和饮食习惯都在让它受伤。尤其肝病偏爱这3种人，大家别忽视。第一种，爱生气的人。如果你经常生气，脾气暴躁，那么对肝脏的伤害是非常大的，时间长了很容易引起各种肝脏疾病。第二种，长期熬夜的人。晚上11点以后是肝脏排毒的时候，如果长期熬夜，会影响到肝脏的排毒，对肝脏健康不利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第三种，饮食不规律的人。由于现在的人压力都比较大，很多人会忽略了饮食，经常饮食没有规律，如果长期这样，也会给肝脏带来损伤，引起肝脏疾病。那俗话说，肝不好人先老，所以日常养肝是很重要的。那该怎么养肝呢？下面推荐大家一个甩手动作，动作很简单，自然站立，双脚分开一定距离，左腿弯曲，右腿保持伸直，脚尖儿都朝前，要感觉大腿内侧有拉伸感和酸痛感，然后2手放在身体两侧，5指张开，这样前后甩动手臂，幅度尽量的大一些，这样甩手3到5分钟。那这个动作可以帮助疏通肝经，起到疏肝理气、养肝排毒的效果，大家不妨试一试吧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内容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今天我们要聊的养生话题是：女人来月经时牢记2洗2不洗，子宫光滑，妇科问题远离你。第一，清洗内裤。女人来月经时要多清洗内裤，因为这时的细菌会增多。经常洗内裤可以减少细菌的滋生，保护子宫的健康，也可以避免一些妇科问题出现，对身体健康有帮助。第二，多用热水洗脚。女性来月经时，可以每天睡觉前用热水泡泡脚，这样可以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有助排出体内寒气，让全身都暖起来，有一定的暖宫效果，也能够让妇科炎症远离你。第三，不用凉水洗手。女性平时干家务活比较多，但是呢，要注意月经期间最好不要接触凉水，洗手或者是干家务活的时候用温水，要不然很容易导致寒气入体，对子宫健康不利。第四，不洗头。女性月经期间身体的抵抗力会很低，所以这时应该避免着凉，建议大家不要洗头，因为洗头会带走头上的温度，使寒气进入身体，导致子宫受寒，加重痛经的情况。若是实在想洗的话，可以用热水。所以女性朋友月经期间注意好上面这4个细节，更有利于子宫健康，也可以避免妇科问题的出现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哦。